由两岸三地华人组成的侨湾社，本月十四号在密苏里市市民俱乐部举行年度回顾参会，大家齐聚一堂，除了两岸三地华人互相沟通学习，拉近彼此间的距离外，也同心协力，并积极走入主流，为华人发声，共同策划明年的各项活动。休斯顿侨湾社这个月十四号召集两岸三地的委员理事，在密苏里市市民俱乐部举行参叙。会长普浩德和大家分享2014年的各项活动成果，并将继续放眼2015年的年度计划。我们侨湾社是包含两岸三地，主要住在 Four Bend County， 就是我们的会员。然后我们不收会费，我们是美国主流社会草根性的社团。我们每年积极参与美国主流社会的活动。包含有 Four Bend International Festival， Fourth of July 的 Celebration， 还有 Four Bend ISD 的 International Festival， 同时我们还有 Sugarland Chinese Hotline， 并且还有福变的选民协会。原则上这些都是替我们福变的居民服务。侨湾社是休斯顿唯一由两岸三地华人组成的社团，1992年成立于福变地区。随着华人日渐增加，会员人数也快速上升，积极参与主流社会的文化、教育、政治等各项活动，以提高华人地位为主要目的。我们的这个组织里头啊，不但有台湾来的朋友，也有大陆来的朋友，还有香港、澳门以及其他世界各地来的华人朋友，所以基本上我们是社区的草根性的组织。两岸三地华人在海外自成一家，摒除一切政治外力的介入，同心协力在美国社会中崭露头角，为华人发声，形成两岸同胞未来和平相处的正面榜样。我当初进去的时候，作为大陆新移民的第一个大陆人进了这个社团，觉得都是为 Food Bend 的这个地区的群众在服务，我觉得非常开心。这些老侨也带着我们新侨一起为我们的家园而拼搏，我觉得这个社团非常的好。我很喜欢在这边，所以没有任何的说是台湾来的、香港来的、大陆来的有什么矛盾，我觉得大家都是一个共同的心愿，为我们美丽的家园而在拼搏。侨湾社华语警民热线服务是协助侨胞和美国警务单位沟通的一项服务，成立至今已协助了3000多位华人。负责接听热线电话的刘志恒主任表示，未来也欢迎福变地区以外的华人使用这项热线服务。华语警民热线的电话号码为281-686-2707。聚集华人越来越多的唐城地区，侨湾社理事唐新琴表示，为了希望让侨胞方便购物，预计在明年中旬完成唐城中国城的工程，提供华人更多的便利。我们开发这个地方的原因是因为休格兰的中国人越来越多，那么大家都希望有一个集中有中国餐厅、有方便中国人的地方，那么让大家呢能够一次逛街可以把所有的事情办完。所以我们很高兴大概在明年2月会破土，我们大概有100间100个单位